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解系统检查的循环系统检查当中心脏的听诊检查。昌吉市某牛场的奶牛出现了静脉怒张、呼吸困难、黏膜发干和胸腹下水肿等症状，这到底是什么病呢？老师，我查过资料，这种症状应该是心脏疾病。这位同学回答得很好，是心血管系统的疾病，可这个症状应该具体是什么疾病呢？老师，我们在牛场实习时听兽医讲过，有可能是采食钉子之类的金属，经过网胃刺入心包，类似于这种疾病。老师，是不是创伤性网胃心包炎？这位同学回答得很好，创伤性网胃心包炎是心脏疾病的一种，只要是心脏出现疾病，都可以导致类似的症状。心脏疾病的临床检查主要依靠听诊，今天我们就给大家讲讲如何进行心脏的听诊检查。不就是拿上听诊器听心脏的声音吗？这很简单，我来试试。大家看，这位同学的心脏听诊有什么问题呢？好像看不出来什么问题。给动物听诊时，动物采取站立姿势，左前肢向前伸出半步，充分显露出心区，将听诊器及音头放于心区部位，即可进行心脏的听诊。需要将牛的左前肢向前迈上半步，这时候左脚上前的时候，在听诊的时候更加准确一些。牛的心音最佳听取点如下表所示。老师，听诊时我们要听哪些声音呢？第一、二心音都增强，见于热性病初期，伴有剧痛性疾病及心脏肥大。第一心音增强，第二心音减弱，见于大失血、重距腹泻、休克及虚脱等动脉血压显著下降的病理过程。第二心音增强，由于肺动脉及主动脉血压升高所致，见于肺气肿或肾炎。第一、二心音均增强，可见于心机能障碍的后期及渗出性胸膜炎或心包炎。第二心音减弱甚至消失，见于大失血、高度心力衰竭、虚脱。心音分裂，即第一心音或第二心音分裂为两个心音。第一心音分裂见于重度心肌损害而导致的传导机能障碍，第二心音分裂见于重度肺充血或肾炎。心杂音是伴随心脏活动而产生的正常音以外的附加音，可分为心内杂音和心外杂音。老师，这头牛经过听诊到底是什么疾病呢？这头牛心脏心区敏感，心率过速，初步诊断为心包炎。如果要想进一步确诊，
还要做 X 光、血常规等相关检查，这里我们就不再多讲了。老师，我知道了，我们以后实践过程中一定会加强练习的。好的，通过这节课的学习，大家应该能够掌握心脏的听诊检查方法。这节课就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